中共防疫三年执行极端的清零政策，在毫无征兆下突然180度大转弯放宽，从一个极端到另一极端。中国北京、重庆等两大直辖市及浙江、安徽等省市本周起陆续宣布，只要解除隔离，甚至认为阳性但无症状或轻症，在不需快筛或核酸转阴下即可恢复上班，引发大陆网友不少批评声浪，直言这种政策是摆烂。为期两天的中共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日前在北京结束，有消息称此次会议有众多高官缺席，这是近年来请假最多的一次高层会议，原因不明。另据北京政法高官透露，疫情之下北京已有大量退休高官死亡。江西上饶高一学生胡新宇离奇失踪逾两个月，日前上饶市公安局刑侦大队通知胡新宇的舅舅，因查无线索故不予立案，家属已对当地警方失去信任，不愿15岁少年胡新宇就这样在校园中人间蒸发，倾家荡产悬赏50万人民币给提供破案线索的人，活要见人死要见尸，并保证不对官方透露。英国智库查塔姆研究所的研究人员认为，中共为非洲提供的巨额贷款让自己陷入窘境，一方面中共试图收回那些陷入还债危机国家的资金，另一方面又要能够继续推进其在非洲的战略利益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